就是一帮键盘侠，特无聊，胡说八道的，别生气。 我不是生气，只是完全超出了我的想象。会是谁呢？谁都有可能。毕竟我连升三级，肯定是动了谁的蛋糕了。要不？ 让小北把这帖子给黑了啊！不用，你就让他放着吧。一直搁在论坛里，对你影响多坏啊！你看那点击量，现在黑已经毫无意义了。你就让他放着吧。<laughs> 我倒要看看那些人还能怎么着。总得做点什么吧。 要不你找董事长吧，你跟他把话说清楚。没用的，董事长现在肯定比我还头疼。嗯，找找其他人，做做利益交换什么的。我不想和那些人一样。 市长看到，我是值得抢救的。嗯，你有什么好笑的？别自己笑，说出来大家一块笑。公司论坛上有一帖子特别逗，说苏小的。 说苏小啊，说苏小心机太重，哎。王总，哎，我正要给你打电话啊。哦、听说董事长回来了，老黄他现在怎么样了？要我给你汇报工作呀、啊？ 苏小是他一手提拔起来的，关系到他的威望和脸面、啊。那我等我上去应该怎么说呀？话还是要说实话，但是不妨带有一点自己的倾向。嗯，啊，好。我当时啊，刚上完洗手间回办公室，刚走到门口，正巧碰到苏副总打开门，好像是要请谁出去。 一看原来是黄礼林，苏副总见我站在门口了，突然又把门关上了，我就觉得奇怪，在门口站了一会儿，听到里面好像是有争吵的声音，但我也没有多想，我就回自己办公室了。你确信有争吵的声音啊？这个我都不敢确信，但是声儿确实挺大的。咱们这办公室的条件，隔音效果挺好的，我还是听到了一些，虽然没有听清楚他们说什么吧。 但是能感觉到还蛮激烈，没过多久我就听到对面苏副总在呼叫，我就冲过去一看，黄李林就已经倒在地上了，大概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。对这件事情，大家都怎么看呢？我只知道。 咱们在泥里爬、土里滚的时候，这丫头还、啊、不知道在哪儿呢。你尊重长辈是一个人的基本品德，你能力再强，品德不行，那也是不行的。胡工说的对，用人嘛，品德第一。不过苏小才刚入职，品德到底如何，我觉得不能简单的从这一件事就下结论吧。倒是黄丽林的性格，我们大家都清楚，不说其他。 老总是怎么走的？这才刚过了一多月的时间吧。所以我认为这件事情有可能，只是有可能啊，是黄丽林故技重施，主动挑衅。听说现场还有一张购物卡，很明显，黄丽林是去拉关系的，怎么可能主动挑衅？现场确实有张卡，我查了一下，上面有。 五千块钱。啊，这个苏晓跟我提过，在年会的时候，黄李林把他的手机摔碎了，让他再去买部新的。那他有没有说事情的经过啊？说了，他说他们之间在谈一个八百万的处理，但是没谈妥。后来黄李林走的时候突然摔倒，他们之间没有身体冲突，也没有语言冲突，什么都没有发生。黄李林突然倒下了。 你们相信吗？但是有一件事情，我认为大家有必要知道：苏小被中建开除，这件事情跟黄礼玲有很大关系。高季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我没在现场，无法判断。嗨，现场就两个人，那肯定都是替自己说话。 所以咱们永远得不到真相。我觉得现在的重点是，苏晓是否胜任这个岗位呢？管着主营业务的副总经济师，这个位置分量有多重，大家应该心里都清楚。如果把这么重要的位置交给一个不成熟的人，那等于安放了一颗定时炸弹。小明啊，你还记得吗？你刚当地产公司总经理那会儿。 很多老员工都跟董事长反映说你不成熟，难以担当重任。事实证明他们都错了。苏小还年轻，才二十九岁，能有多成熟啊？咱们得给人家一点时间成长。是。我刚当地产公司总经理那会儿，确实不成熟，但是没有把人对到中风吧？这件事情性质很恶劣，下面的人都看着呢。 我同意林总的说法，这件事情在集团的确影响非常坏。这些邮件是各个子公司的老总、公司老员工，还有天科项目经理发来的，他们要求严惩苏小。 苏小的上司，你也说说唉。这件事啊，我有责任。我原来以为啊，苏小是个姑娘，黄丽玲不会拉下脸来，他们两个容易沟通。没想到他们两个有过过节，所以这个事情才成了现在这个样子。不过。 我同意汪总的意见，咱们不能因为一件事儿把一个人给否了。我觉得老徐这种说法不对，是不能因为一件事把人给否定了。可这不是一件小事啊，对<的>集团闹得沸沸扬,扬扬，如果我们不及时处理，会是不好的事。另外，还有一件事，我是特别纳闷。 我怎么不记得当初在集团领导班子会议上讨论过提拔苏小这件事儿？提拔苏小是我决定的，没有经过集团班子讨论、哦。董事长，当初成立集团领导班子的时候，你是再三强调要在班子内实现民主，公司重大决策要先在班子内进行讨论。 我记得，人事任命是你董事长的权利和责任。不过，像副总经理师这么重要的岗位，是否应该先在班子内通个气，也让大家长长眼？大家都是这个意思吗？别不说话，都说说，别憋着。 董事长，夏明刚刚给我发了封邮件，他说黄丽玲已经醒过来一回了，但是不能说话，只写了三个字。哪三个字？我觉得，这说明不了什么吧。 黄吕林一向喜欢倒打一耙的，明宇，他都差点没命了，你说这话良心不会痛吗？时间太晚了吧，董事长又是刚赶回来。再说那个苏晓到现在也没有说话，咱们也不能光听一面之词啊。 要不要明天继续？大家都消化消化，沉淀沉淀。是听完了,了，董事长，要不散了？行，散会。你们呢？个个心里都有意见，就是不说，装好人。你可是冤枉我们了，你比我们想的深远。还装？小明啊！ 今天晚上出人意料。赵叔，你怎么了？小唐。 胃病犯了，屋里有药，帮我扶他进去。有什么不满的？说，我明白了。 明白了就好，有些话胡工可以客观的说，但是我说了味道就变了。是是是，只是我没有想到，林总他意见还挺大的。公司有几万人，被董事长一说提拔上来，连升三级的，之前只有林小明这独一份儿，现在又多了个苏小。 董事长也难，我得站在他面前挡着，明白吗？明白。 赵叔，给您热的牛奶，喝点胃会舒服点。小心烫。小了？你这也忙了一天了，辛苦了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赵叔，那您这身体……我没事儿，吃了药就好了。再说小唐也在这儿呢，快回去吧。行，那您有什么事，让小唐打电话给我。 董事长，您擦擦汗。腾儿，嗯、这几天我不在，集团发生什么特别的事情了？嗯，大家最近的话题就是苏晓入职，还有他以前在天成做的那些事儿，还有他如何干掉陈思民。没了。 董事长，你知道的，他们在我面前也不是有啥说啥的。哦，我听他们说什么，二级领导用了一级领导的入职仪式。说的就是苏晓的入职仪式。应该是吧？因为最近集团就他一个二级领导入职。这个入职仪式怎么就超规格了？这个我就不清楚了，可能要问玛丽亚。 行，我知道了。你去把那个邮件都给我拿过来，然后也早点回去休息吧。